后来，咱台湾关翠暗号袂少的国家，人拢表示感谢。独独只有新加坡的总理夫人何晶，伊伫个面册写讲 ERRR， 就是这个的这个意思。台湾有真侪网友批评这位夫人无礼貌、真失礼。这位总理夫人尾也有修改伊的发文，换写讲感谢台湾。不过，咱的指挥官陈时中开记者会承认咯。讲当初台湾禁止翠暗出口的时阵，有甲人新加坡伫个台湾的2条生产线港停掉，确实是有造成新加坡的困扰。所以陈时中是拜托网络顶的发言甲讨论会当停止咯。台湾关系的翠暗陆续到需要翠暗的国家，也毋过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的夫人何晶伫面册顶面虽然有转达台湾关系翠暗和新加坡的新闻，却伫个顶面拍引起真侪网友怒火纷纷。伫个面册顶面对咧老甲西版表达不满。何晶除了是总理夫人以外，嘛是新加坡政府基金淡马锡控股执行长。这是新加坡翠暗厂辛苦工程的上大股东，敢讲是辛苦工程生产设备进入台湾的关系。2月12号的时候，也透过海关放行运回新加坡。何晶有修改伊的文章，解释讲真感谢所有阮的朋友，甲来自台湾的朋友所做一切，请知影我永远感激恁，若错误的部分嘛请原谅。同时间，敢若是要用笑口方式化解争议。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讨论哈，那我觉得也可以停了啦。好，那我也承认，就是说我们那时候在口罩整个禁运的时候，那这2条生产线没有办法来做生产，那对新加坡当然也造成了困扰。虽然伫辛苦的设备刷出台湾进前生产的翠暗，依然会使用专案申请方式出口到新加坡，不过陈时中依然承认造成对方的困扰，希望讲这件翠暗的风波会用到这为止。